王守义十三香邀您接下来收看法律讲堂文史版。公元705年，一场突如其来的宫廷政变让毫无准备的武则天被迫退位，无奈地将皇位交给了第三个儿子李显，大唐天下从武家又重新回到了李家的手中。在这场逼母退位的政变之中，李显和弟弟李旦、妹妹太平公主应该都参与了谋划。那么一向备受母亲宠爱的太平公主为什么会背叛母亲呢？这其中究竟有何内情呢？太平在这场政变之中又扮演了什么角色呢？中央民族大学贾爱花为您解读系列节目《太平公主不太平》第四集《逼母退位》。她是女皇武则天最宠爱的女儿，也是政治婚姻的棋子。她扶持两个哥哥登上皇位，也饱受了骨肉相残的煎熬。他主导多次政变，最后却输给侄子李隆基，丢了性命。一个公主为何能干预朝政十多年？她卖官敛财，培植自己的势力，大唐制度和律法为何拿她束手无策？太平公主的人生为大唐及后世的皇权政治又留下了怎样的影响？中央民族大学蒋爱花为您讲述太平公主不太平的一生，敬请关注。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在神龙元年705年，新年刚过，82岁的武则天呢，忽然卧床不起。叱咤政坛半个世纪的女皇行将就木，她的男宠呢，张昌宗、张易之侍奉左右，严禁外人入内，包括李显在内的皇子啊，都没有获准进入，更不用说朝廷大臣了。在这种情况之下呀，时局显得是异常紧张的。张昌宗和张易之兄弟呢，完全有可能以女皇的名义发布诏令，甚至啊会有篡权夺位的危险。这一刻是李唐皇室生死攸关的时刻。705年的正月22日，500多名身带武器的羽林军突然闯进了武则天居住的迎仙宫。毫无准备的张氏兄弟呢，在走廊内被杖杀。张建之等大臣呢，出现在了万分惊愕的武则天面前。更令武则天惊讶的是呢，她看到了太子李显也在。她明白啊，自己大势已去。这场政变就是著名的神龙政变，直接导致的结果呢，是武则天被迫退位，李显登基。大唐天下从武家又重新回到了李家的手中。武则天呢，她可能从来没有想过自己会以这样的方式交出皇权。神龙政变之前的武则天呢，也考虑过继承人的问题，她曾经犹豫不决过，还想过呢以她的侄子武三思作为继承人，但是啊，遭到了宰相狄仁杰的极力反对。武则天很明白啊，如果是把自己的皇位传给武姓的继承人，大臣们肯定是反对的。那么在让李家子孙做皇位继承人的问题上，他还有哪些选择呢？我们来梳理一下。武则天呢，共有4个儿子，李弘、李贤、李显和李旦。此时啊，长子李弘、次子李贤都已经死掉了哈。一个是被杀，一个是被酷吏整死，这都成了武则天登上皇位的牺牲品。而第三个儿子李显呢，他的人生啊可谓是大起大落。在弘道元年的时候，也就是683年，高宗去世之时啊，李显呢已经28岁了，他呢理所应当的以皇太子的身份继承了皇位。到了第二年呢，2月，却被废为了庐陵王。
此后啊，又经过了十几年的时间，到698年呢，又被立为太子。之所以这样啊，我想应该跟他的性格是有关系的。李显与他的父亲李治相比啊，那是更为软弱的。武则天呢，还有一个儿子，也就是第四个儿子李旦。李旦呢，是一位才子啊，勤奋好学，尤其是喜欢文字训诂，字儿呢也写得非常的漂亮。可以说呀，李旦是武则天儿子中最听话的一位。在武则天废掉他的第三个儿子李显为庐陵王的第二天呢，身为幼子的李旦就忽然呢被从豫王立为新君，是为睿宗。被立之后呢，李旦居住在别殿，武则天呢则以太后的身份临朝称制。可是啊，当这种情况下的皇帝那是并不轻松的。睿宗呢一直是在母亲的控制之下，受到了酷吏跟武氏子孙的监视。无奈之余呢，睿宗赶紧的哈恳请了母亲赐自己为武姓。当我们对这些历史事件进行回放的时候，我们可以发现呢，武则天想要当皇帝啊，还是经历了一番心路历程的。也不是说呢他不给他的儿子机会，只是儿子们的表现呢令他有点失望。如果说武则天最终的目的是亲自当皇帝，但是啊，在这之前他应该是甘于当皇太后的。儿子们的表现不尽如意啊，一贯强权干练雷厉风行的武则天呢都觉得这些儿子啊简直就是扶不起的阿斗，天下怎么能交给如此软弱的他们呢？武则天呢很不放心，所以啊还是决定自己干吧。在天寿元年九月，也就是690年的九月，武则天登基，他的四子李旦呢让出皇位。纵观武则天的一生，她做帝王是成功的，但是在选择继承者方面有太多的波折。她呢试图在四个儿子中啊选出励精图治的皇帝，处心积虑地想把他们培养成杰出的继承人，但实际上呢都没有如她所愿。在武则天的四个儿子中，长子李弘和次子李贤已经成了政治斗争的牺牲品，三子李显和四子李旦在他的眼里又难以胜任皇帝的角色。那么在选择皇位继承人的问题上，武则天有没有考虑过自己的女儿太平公主呢？既然武则天已经开创了女性当皇帝的先例，让太平公主做皇位继承人似乎也没什么不可以的，何况她最喜欢最偏袒的也是这个与自己性格相近的女儿。那么在这个问题上，武则天又是怎么考虑的呢？史书上呢没有明确记载武则天有想立太平的想法，这是因为啊，武则天对她的第三个儿子李显还是抱有希望的，希望李显能够光明正大的继承武氏大业。再说呢，他认为啊，李显已经被流放14年，这14年的反省呢应该能让他看清时局，也会效忠自己。不过呢也有另外一种解释，武则天之所以称帝，并非因为她是一位女权主义者。在选择继承人这个问题上啊，她和其他的男性皇帝没有大的不同。防范自己的儿子呢，是因为他们都是皇位继承人，和自己的关系啊多多少少是有些微妙的。宠爱甚至是溺爱自己的女儿，是因为啊公主在这个制度设计中啊并不是皇位继承人，那么跟女儿之间的亲情呢会更加的简单，更加的纯粹。武则天对女儿的宠爱啊也充分说明了她呢并没有把女儿当成继承人来培养。再说大臣们怎么可能答应她选太平公主作为自己的继承人呢？中国古代的嫡长子继承制啊，那可是国家法律，是宗法制度中最基本的法则，也就是呢立正妻所生的第一个儿子作为继承人。明代呢还有大臣呢因为是立长还是立幼的问题啊
跟皇帝拿命较劲呢。武则天呢想来想去，还是觉得李显最合适。就在胜利元年698年呢，召李显回到了洛阳，第二年重新立他为太子。我想啊，这是一位女人本性的回归。尽管啊，武则天在以周代唐的时候，曾经力图使武周跳出李唐的影响，但是呢，她跟李唐皇室啊无法割断的家庭伦理关系，使得她呢不能够完全的抛开自己夫家的角色，最终回到了李家媳妇的本分之中。武则天将李显重新立为太子，说明他已经计划将皇位传给李显，太子李显继位就是时间早晚的事儿。况且无论对于李显、李旦还是太平公主，母亲都是他们无比敬畏的，那么为什么还会发生逼迫武则天退位的神龙政变呢？又是什么人主导了这场政变呢？当时的朝局已经到了武则天必须退位的地步了吗？中央民族大学蒋爱花继续为您解读系列节目《太平公主不太平》第四集《逼母退位》。晚年的武则天呢，沉湎享乐，宠幸张昌宗、张易之兄弟，跟外界的联系很少，对朝政的控制力呢也有所下降。毕竟啊，他已经80岁了。从身体的机能来说的话，早已经退化。另外呢，他在控制朝政方面啊是捉襟见肘，各种帮派势力啊阴奉阳违。武则天她非常的孤独，更加不让她省心的是，二张兄弟啊公然突破男宠的限制，插手朝政，结党营私。此时的政坛陷入动荡，人心不稳。701年，有人向张昌宗、张易之兄弟告密啊，说皇太子李显的儿子李重润，还有他的女儿永泰郡主，还有一个人，那就是他的女婿武元基，私下议论奶奶武则天的私生活。其实呢，这是一个小小的告密，但是呢，这个小小的告密啊，却引发了一场血案。李重润他们三人呢，因此而丧命。这是一场怎么样的风波呢？原来啊，张易之跟张昌宗二人呢，依照女皇的宠信专权跋扈，朝廷百官都畏之如虎，甚至连武则天的侄子也都害怕，争相呢给张易之指马鞭。李显的儿子李重润、女儿永泰郡主兄妹啊，暗地里讨论二张专政，不想呢就被张易之的耳目所探听到了。张易之啊，那是添油加醋，到武则天面前进谗言。武则天呢也怪哈，她听信了谗言，不仅呢责骂太子李显教子无方，还严令李显审问子女。这时候的李显呢还只是太子，还没有能力啊去保护自己的儿女，所以呢只好是忍气吞声，服从了母亲的威权。在这年的9月初3和初四这两天呢，相继处死了自己的儿子、女儿还有女婿。这件事呢，让李显一下子失去了3位亲人，他心中的伤痛啊，我们完全可以理解。不过呢，这件事啊，释放出一种非常危险的政治信号，也向李显表明了一个残酷的现实：张易之、张昌宗兄弟对他以及以他为代表的这个李氏皇族啊，构成了巨大的威胁。李显作为太子，连自己的儿子和女儿女婿的性命都保护不了，那接下来他的太子之位也很有可能不保。张氏兄弟已经对李氏皇权构成了威胁，他们的告密案使武则天与太子李显的关系开始紧张起来。太平公主夹在他们中间，一边是母亲，一边是哥哥，她又会站在哪一边呢？从情理上来说呀，杀死李重润、永泰郡主夫妇啊，是太平他不想看到的。尽管呢，多年之前哥哥李显因为被贬房州的经历，这呢使得太平公主啊没有机会看到侄子侄女在自己的身边长大，但是从血缘上来说，太平毕竟是他们的亲姑姑啊。
现在侄子侄女被自己的母亲处死，太平的心情应该是非常复杂的。还有一层原因，更加加深了太平公主的愧疚之情。张昌宗本来是自己送给母亲的男宠，也是安插到母亲身边的眼线，而二张呢，不但不卖自己的面子，自己人呢还死在了二张之手。想当初自己最在乎的情人高简，也是被二张诬陷，啊，最终的结果呢是高简被流放。所以啊，太平对二张一定是恨得牙根痒痒。要除掉他们的迫切心情啊，也不在哥哥之下。多行不义必自毙，二张的嚣张行为为他们最终的命运埋下了伏笔。神龙元年，新年刚过，武则天忽然卧床不起。《资治通鉴》第207卷记载，太后寝疾，居长生院，宰相不得见者累月，为张易之、昌宗侍侧。意思是说呀，武则天病重，张易之和张昌宗侍奉左右，外人不得入内。在这种严峻的政治形势之下呀，二张随时都有篡权的可能。以凤阁侍郎张建之、鸾台侍郎崔玄伟、左羽林将军敬辉、右羽林将军桓延范、司行少卿袁术己为首的五位大臣悄悄谋划，除掉二张的政变也在密谋之中。正月22日，张建之、崔玄伟、桓延范以左威卫将军薛思行等人率领左右羽林军500余人来到了玄武门，派李多佐、李湛及内侄郎驸马都尉王同角到东宫去迎接太子李显。李显呢是犹豫不决呀，他软弱的性格在此时呢是暴露无遗的。这时啊，驸马都尉王同角就劝说，先帝把皇位传给殿下，殿下无故遭到幽禁废黜，皇天厚土，市民百姓无不义愤填膺，而这已经是23年前的事情了。羽林军与朝臣呢得以同心协力，立志诛灭凶恶的小人，恢复李氏的江山社稷，希望殿下暂时到玄武门去，以满足大家的期待。太子李显呢在将士们的陪同之下来到了皇帝所居住的迎仙宫，可这时候呢大门紧闭，将士们呢斩断门栓。张昌宗和张易之那是毫无准备啊，惊吓之余是慌乱逃窜，可是呢张建之等人是早有准备的，在走廊里呢就将二张擒获，以快刀斩乱麻的速度将他们斩首，然后走到武则天所居住的长生殿。武则天非常吃惊啊，他生气地问道，是谁在作乱？张建之回答说，张易之、张昌宗阴谋造反，臣等已奉太子的命令将他们杀掉了，因为担心呢可能会走漏消息，所以呢没有向您提前禀报。在皇宫禁地举兵诛杀逆贼，惊动天子，臣等罪该万死。武则天那是惊愕不已啊，便对李显说，显儿，张氏兄弟已经被诛杀了，你可以回去了。可是呢还没等太子说话呀，欢颜奋上前一步说道，太子您不能走，当初啊高宗把心爱的太子托付给陛下，现在他年富力强，能够担当重任，却一直呢在东宫当太子，天意民心早已思念李家，群臣呢不敢忘怀太宗高宗的恩德，所以呢尊奉太子诛灭犯上作乱的逆臣，希望陛下能够将帝位传给太子，以顺应民心。武则天听到这里，以她的聪明和阅历瞬间明白了怎么回事啊，可这目标不是冲着二张来的，而是冲着我来的呀。武则天心里明白得很啊，自己的大势已去，这分明是太子在逼宫，而自己一手培植的朝廷大臣呢都站在了太子这一边。很快啊，张易之的同党被处置而死。在正月23这一天，武则天呢就颁下制书，发布公告，太子李显代为处理国政，大赦天下，任命袁术己为凤阁侍郎同平章事，
派遣十位使者分别携带天子的西书前往全国各地啊进行宣慰。第二天呢，武则天正式将帝位传给了太子李显。她是女皇武则天最宠爱的女儿，也是政治婚姻的棋子。她扶持两个哥哥登上皇位，也饱受了骨肉相残的煎熬。她主导多次政变，最后却输给侄子李隆基，丢了性命。一个公主为何能干预朝政十多年？她卖官敛财，培植自己的势力，大唐制度和律法为何拿她束手无策？太平公主的人生为大唐及后世的皇权政治又留下了怎样的影响？中央民族大学蒋爱花为您讲述太平公主不太平的一生，敬请关注。在神龙政变逼宫的队伍中，到底有没有太平公主的身影？史书上没有明确记载。可政变之后重新上台的唐中宗李显论功行赏，太平却被加封为镇国太平公主。那么太平在神龙政变中究竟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在女儿和大唐公主这两个身份上，在母女情分和江山社稷之间，太平做出选择的时候，她的内心又经历了怎样的挣扎呢？中央民族大学蒋爱花继续为您解读系列节目《太平公主不太平》第四集《逼母退位》。神龙政变能够成功，太平呢是功不可没。我们可以从一些历史记载的蛛丝马迹中来推断他在这次政变中所发挥的举足轻重的作用。首先，重新上台之后的唐中宗李显论功行赏，加封自己的弟弟相王李旦为安国相王，并且任命他为太尉，同凤阁鸾台三品。太平公主呢，因为御珠二张宫，封号镇国，与相王均封五千。唐中宗啊，还对自己的妹妹封号为镇国太平公主。如果太平没有参与的话，无功不受辱，为什么会给他封号呢？而且呢，还把太平的俸禄提高到了五千户，与李旦是相等的。这也恰恰说明了太平公主在神龙政变中所发挥的作用，与李旦的功劳是均等的。这次政变呢，张建之为首的大臣是策划的中坚力量，皇太子李显提供了政变的合理性，相王李旦领兵维持长安城的稳定，太平做了什么呢？太平啊，是武则天宠爱的女儿，又没有继承权，母亲对她是没有半点防范的。由于呢，经常出入母亲身边，她与母亲的相处啊，更加的简单亲近。在母亲病重期间呢，也许外人呢不可以入内，但是太平呢有机会去照顾母亲，太平呢也就有机会了解母亲的想法和动向。不仅仅是武则天的想法和动向，武家的最新动向啊，同样也在太平公主的掌握之中。要了解武家的动向，身为武家儿媳的太平公主啊，当然是最可信赖的人选。另外啊，这次政变能够成功，宫中应该是有内应的。在这个问题上，太平应该是和中宗的上官婕妤，也就是上官婉儿结成了同盟，这也是政变成功的重要原因之一。太平公主很可能是非常主动地参与了整个政变的策划过程。那么作为被母亲宠爱但又臣服于母亲威权之下的太平公主，在策划逼母亲退位的政变过程中，她的内心难道没有挣扎吗？我想啊，她的内心肯定不好受。首先，她是李家的女儿，其次呢，她是武家的儿媳，她的身份跟母亲正好是相反的，到底应该倾向哪一边呢？在这一点上啊，确实是令她非常尴尬，左右为难。但是最终她还是选择站在了李家这一边。在李家皇室生死攸关的时刻，作为大唐皇帝的唯一女儿，她必须参与其中。
维护李唐皇室的江山社稷，除掉二张可能是太平的首要目的。他的第一动因应该不是逼迫母亲退位，当然呢，我们也不排除他这样做啊是出于维护自己的私利啊，有这样一个目的。神龙政变是太平公主第一次正式的政治表演，虽然呢他没有直接站在舞台之上，却是起到了举足轻重的作用。他的政治手腕啊在这个过程中呢得到了充分的显现。历来呀，公主参与宫廷政变极为罕见，但是呢在后武则天时代宫廷政变频发，以太平公主为代表的女性纷纷登上舞台，或者是拉帮结派，或者是觊觎皇位，或者是结党营私，或者是图谋政变。如果说在神龙政变中啊太平公主只是扮演谋臣的角色，那么在接下来的日子中，太平是如何一步步地展现自己的政治手腕，在控制朝政这条道路上越走越远呢？请您明天接着收看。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公元705年神龙政变之后，处于权力核心的太平公主不仅开始参与朝政，还通过卖官的方式大肆敛财。那么这种卖官行为给唐王朝带来了哪些影响？明天的节目里，中央民族大学蒋爱花为您解读系列节目《太平公主不太平》第5集《卖官敛财》。